64岁美国歌手麦当娜等咧天伊后个月全球巡回演唱会练习，而被社团讲伊细菌感染真严重，等咧纽约大家号病房治疗。伊的经纪人透过声明表示，原本排演唱会行程拢爱先打档，不过今仔日有消息传讲，麦当娜已经出院，而且伊感觉好真济啊。80s, 90s, 2000s, 4 decades of music avec moi, MLVC. Welcome to the party, bitches. 美国乐团流行天后麦当娜原本要纪念热门单曲《Holiday》发行40周年，下个月15日在加拿大Vancouver展开84天的全球巡回演唱会，全片影片拢照4过地放送。想袂到麦当娜的经纪人伫2月宣布，麦当娜最近因为严重的细菌感染，爱伫家务病房治疗几若天。虽然伊的病情已经有淡薄仔起色，不过同款爱继续好好疗养。原本排好势日程，目前拢需要先发动。等候新的日程安排好势了，才可发布通知。64岁麦当娜，Forbes 杂志美国拍片期间富博排行榜排名第45，估计伊的财产价值5亿8千万美金。伊伫巡回演唱就赚12亿美金。今年这场庆祝之旅，伫北美加欧洲数十个城市举行的全球巡回，主题是向麦当娜40几年的表演生涯致敬，一首一首展现伊一世人所有的热门歌曲。麦当娜当边带院的消息，上早是名流八卦杂志 Page 6独家新闻，讲伊失去知觉，带入去家务病房，佮插讲，厝内的人拢有上歹的心理准备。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